傻子去市集卖柴，半路偶遇老龟上前讨封。老者托梦，把斧头藏被窝。大家好，这里是疯牛爱世界。北宋建隆年间，徽州府有一个小山村，名叫乌龟村。村里住着大约50来户人家。山村依山傍水，风景秀丽。山村的名字源于一个古老的传说。传说当年一个想要修炼成仙的老龟，在听说前往东海修炼能够让自己得到成仙，于是跋山涉水爬行前往东海，途中经历了种种磨难。一日，他突然看见眼前出现了一条宽广的湖泊，于是他就向村民询问，我想问一下这个地方是哪里。村民回答道，说我们这里叫东海，东海村。老龟听到顿时大喜，觉得自己历经艰险终于到达了传说的东海。此刻他已经精疲力尽，累死在这个地方，他的尸体演化成了山峰。由于跟乌龟形状一样，当地人称这个山为乌龟山，后来人们就把这个东海村改为了乌龟村。乌龟村里住着一个聂老伯夫妇，夫妻两人是本本分分的庄稼人，种着一亩三分地，外加两头老黄牛，日子过得勉强解决温饱。但是好在一家人健健康康，倒也开心。夫妻两人育有两子，大儿子名叫聂大，年满20，头脑灵活，动手能力极强。于是夫妻俩就送他去村里的老木匠那里学习木匠手艺。由于聂大头脑灵活，学东西很快，任何东西师傅只讲一遍他就能记住，并且很快就能做出来。没过2年功夫，聂大就出师了。出师后就在附近村庄通过木匠手艺来挣些钱财补贴家用。小儿子名叫聂二，14岁，为人忠厚老实，做任何事哪怕自己吃再大的亏也从来没有怨言，也总是笑呵呵的，给人一种傻里傻气的感觉，所以村里人都叫他小傻子。小傻子由于为人忠厚，而且头脑比较木讷，但是力气大得惊人，没有外出学得手艺，只能跟在父母旁边一起种着一亩三分地，农闲时候到后山去砍些木柴到镇上去卖，换些钱财补贴家用。夫妻俩看着两个儿子渐渐长大，特别是大儿子慢慢到了该结婚的年纪，于是就想给大儿子尽快成个家，也了却自己的一个心愿。夫妻俩商量后，于是拿出这些年省吃俭用积攒的30两银子，托村里的李媒婆去给他的聂大说门亲事。虽然聂老伯家庭贫寒，但是由于聂大有一门手艺在手，而且木匠手艺高超，所以说起媳妇来也比较容易。没过多久，李媒婆就给聂大说了一门亲事，女孩就是隔壁村的，名叫张芳。张芳长相甜美，身材匀称，在附近几个村子也是能排得上号的美女。当得知聂大家庭条件贫寒，并且下面还有一个傻弟弟，一开始并不同意，但当见到聂大本人后，知道他有一个木匠手艺，而且能说会道的，顿时好感激增，很快就同意了这门亲事。这让聂老伯夫妇俩很是开心，于是没过多久就选择了一个良辰吉日，聂大就把张芳给娶回了家。婚后，由于聂老伯家庭比较贫寒，只有一间瓦房，聂大夫妻只能跟着父母小叔子他们一起住。张芳虽然心里有万般的不情愿，但是嫁鸡随鸡，嫁狗随狗也无可奈何。自从张芳嫁过来以后，聂老伯夫妇就是千方百计的讨儿媳欢心，生怕有哪地方做得不好的，得罪了他，惹他不开心。聂二当然更是这样，凡是家里脏活累活，他都抢着干，生怕把嫂子给累着了，而且自己农闲时刻上山砍柴卖来的钱财也如树上交给嫂子。一家人就把张芳给当小祖宗一样给供着，但是张芳却从来没有给聂老伯夫妇和聂二他们一点好脸色，总觉得他们家这么贫寒，自己嫁过来受了委屈，他们对他好是应该的。生活中也是这样，一会儿嫌婆婆做的饭难吃哦，一会儿又嫌婆婆啰嗦，反正总是在鸡蛋里挑骨头。别看平时聂大能说会道，婚后也是一个妻管严，张芳只要一个眼神就把他给吓得一句话也不敢说了，
很多次他都知道张芳是在无理取闹，每次都想说的时候，当看到他的眼神立马也就低下了头，一句话也不敢说了。不知不觉，聂二快到了即将成婚的年龄，聂老伯夫妇为了攒够给小儿子说媒的钱，每当有闲暇的时间就跟着聂二一起到后山去砍柴，这样可以多挣一点。一日，他正挑着砍好的柴从山上往下走，不小心摔了一跤，从山上滚了下来，摔成了残疾人，躺在了床上，这给本就贫困的家庭增加了负担，没过多久就去世了。聂老伯的去世让家里顿时全都依靠聂大一个人在外做木匠手艺维持生活，这让本来心眼就极小的张芳顿时心里更加不开心了，于是天天都在家里吵着要分家。聂母跟聂二也没有办法，也只能忍气吞声着，大话都不敢说一句。这日，聂二像往常一样从后山砍好柴，挑着往镇上去贩卖，走在半路的时候，突然看到一个体型很大的老龟挡住了道路。这个老龟体格很大，聂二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大的老龟，也着实吓了一跳。他本想从旁边的路绕过去，是左看看右看看，也只有这一条路，实在没有办法，只有硬着头皮走过去。当他走到老龟跟前的时候，突然老龟伸出了头，开口对着他说道：小伙子，你看我像个什么啊？聂二听到老龟居然开口说话了，吓得本能反应往后一退。他曾听村里老人说过，凡是动物开口对人说话了，这个动物就都是修炼成精的，很有灵性，不能得罪，人们把这个叫做讨风。于是聂二就定了定神说道：我看你像一个大仙。就在这时，只见老龟摇身一变成了一个身穿黑衣的白胡子老者，随即走到聂二跟前说道：感谢小伙子让我得道成仙。聂二立马回复道：举手之劳的事，不用客气。说完就准备离开。白胡子老者立马对他说道：您这是要到街上去卖柴吧？聂二回道：是的，正准备把这些柴拿到街上去卖，换些钱财补贴家用。白胡子老者说道：年轻人，等会您这个卖柴的钱，会有一个女孩子向你求助，你一定要把卖柴的钱全部给她哦。说完，白胡子老者就飞走了。看着白胡子老者飞走了，聂二也转身来到了镇上去卖他的柴。说来也是奇怪，今天他刚来到镇上，就有很多人前来询问他的柴多少钱。聂二本来就是一个忠厚老实的人，没有因为问他柴的人很多而胡乱涨价，还是按照以往的价格，他说道：这担柴500文钱。没想到那几个卖柴的人居然争论起来了，一个人说我愿意出800文钱，另外一个说我愿意出1两银子，又一个人说我愿意出2两银子，说着就把2两银子丢给了聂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就扛着柴就走了，留下聂二一个人在那傻傻的摸着头，不知道什么情况。于是在心里喃喃自语道：今天遇到的奇怪是真多。说着就准备拿着卖柴的钱回家。就在这时，突然看到远处一个女子哭泣着，周围围满了人群，聂二连忙走过去看看前方发生了什么情况。当他挤过人群，突然看到女孩身边躺着一个老太太，已经奄奄一息了。女孩哭泣着对大家说道：求求你们救救我的妈妈吧。但是旁边的人都无动于衷地站在那里看热闹，他二话不说来到女孩跟前询问道：姑娘，你妈妈怎么了？姑娘回答道：我跟我妈妈是逃难到这个地方的，妈妈生病了，没有钱医治，只能躺在这大街上，求求你救救我妈妈吧。这时候聂二突然想到先前来卖柴的时候白胡子老者说的话，加上他本来就为人忠厚善良，于是毫不犹豫就把卖柴的银子都给了女孩，并让他赶快带他的妈妈去看大夫。女孩立马跪下来对着聂二说道：大哥，你的大恩大德小女子没齿难忘，请问恩人的大名，如若以后能够报答恩人，小女子愿意做牛做马。这时候聂二笑着说道：大家就叫我小傻子，你就叫我小傻子吧，报不报恩都没有关系，
你赶快去带你妈妈去看郎中吧，不然再晚了，我怕来不及了。”女孩听到回复道：“好的，傻子哥，您的恩情我记住了。”说着就赶忙带着母亲去看郎中了。看着女子带着她的妈妈远去的背影，聂二爷转身回去了。回到家，他的嫂子张芳立马就询问道：“傻子，你今天卖柴的钱呢？”聂二就把今天在街上遇到的事跟张芳说了。张芳立马说道：“我们家老的老，小的小，就靠你大哥一个人在外挣钱养活一家人，你还去把钱财白白送给别人了。”说着就开始骂了起来，而且骂得极其难听，并且说着要立马分家，让本来就性格忠厚的聂二实在忍无可忍，于是说着分家就分家吧。由于他们家就一个砖瓦房，还有一个关牛的牛棚，于是他的嫂子也就给他分了一个牛棚，还有他砍柴用的这把斧头分给了他。聂母看了儿媳妇分的实在太不公平了，于是说道：“你这分的也太不公平了，你让聂二怎么过日子啊？”张芳回答道：“公公去世后，我们一家吃吃喝喝都是靠老大挣钱养着，我们多分一点也是应该的，如果这样算下来我们还亏呢。”聂母刚想还要说什么，聂二一把拉住母亲说道：“嫂子，这样分就这样分吧，没事的，有一个牛棚可以遮风挡雨就行了。”聂母听了也只能无奈地摇摇头。就这样，聂二跟着母亲分到了一个牛棚，还有一把砍柴用的斧头。从那以后，聂二每天天不亮就起床了，去山上砍柴，然后到镇上去卖，换来的钱财用来买一些生活用品和把牛棚简单的修缮一下。真是聂二像往常一样到镇上去卖柴，正巧又碰到先前他救助的那个女孩，女孩看到他的时候也很是开心，于是聂二立马询问道：“他母亲的病情好点了没有？”女孩立马跟他说，当日他带母亲去看郎中以后，医生说他母亲已经病入膏肓了，无力回天了，母亲也舍不得再浪费钱财，于是就跟他走了。没过两天他母亲就去世了，他用聂二给他的钱财给母亲安葬以后，还剩下一些钱财带在身上，就是想遇到恩人把这些钱财还给你。说着就把余下的钱财还给了聂二。聂二并没有接下这个钱，而是问他以后有什么打算吗？女孩说道：“他在这里无依无靠，也不知道该去哪里。”聂二立马说道：“如果你不嫌弃的话，可以暂时去我家里暂住吧，我跟我母亲两个人。”女孩听到顿时很开心，连忙同意。卖完柴后就带着女孩回家了。在路上，聂二才知道女孩原来叫陈楠，女孩也知道聂二并不是叫小傻子，而是叫聂二。不一会儿功夫，两个人就到家了。聂母看到聂二带到一个这么漂亮的女孩回来，顿时开心的不得了。当他得知女孩的遭遇以后，于是毫不犹豫地说：“只要你不嫌弃我们家穷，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没事的。”从那以后，聂二依然每天早晨天不亮就去砍柴，然后到街上去卖。李楠跟母亲就在家里照顾着家，做好饭菜等待聂二归来。就这样，没过多久，在聂母的撮合下，聂二跟李楠在简单的牛棚里结婚了。婚后通过夫妻两个人的共同努力，没过多久他们就攒到了一些钱财，于是就盖了一个瓦房，带着聂母一起住进了新的瓦房，让聂母度过了一个安稳的晚年。没过几年，聂母也去世了，聂二自己一个人掏钱安葬了母亲。没过两年，他们的儿子也出生了。晚上，聂二拿着他经常砍柴用的那把斧头正在擦拭着，突然李楠的眼神看向了这把斧头，说道：“傻哥，这把斧头就是你从小一直带在身边的吗？”聂二笑着说道：“是的，这把斧头就是从我记事开始，我家就有这把斧头，我一直用这把砍柴啊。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李楠于是就把斧头拿了过来，敲了敲说道：“傻哥，以前我在老家的时候，我爸爸以前跟人淘过金，所以我从小他也教会我如何通过敲击声辨别金子，我感觉这个斧头上半部分应该是金子做的。”说着立马把斧头拿来放在火堆里面烧了一下，
果然没过一会儿就把上面的污垢完全烧掉了。没过几分钟就看见金黄色的黄金出来了。夫妻两个顿时大喜，为了推测他们猜测的是真假，于是第二天夫妻两人就带着斧头到了镇上一个金铺里面。通过金铺老板的鉴定，斧头上面确实是纯金做的，通过测量居然有两斤重。金铺老板立马说道，两斤重的黄金我们还是很少见，如果您确实要卖的话，我们能给你500两银子。夫妻二人通过商量后，于是说我们回家再考虑考虑吧，于是带着斧头就回家了。夫妻二人通过商量决定就把斧头留在家里，当作传家宝一样的传承下去。当天晚上夫妻二人早早的就睡觉了，睡梦中聂二突然梦到那个老龟变的老者对他说道，赶快把斧头藏在被窝里，切记切记。突然聂二从梦中惊醒，赶忙把妻子叫醒，于是就把当年他遇到老龟讨封的事都给妻子说了，又把刚才他梦中听到老者跟他说的话也跟妻子说了。妻子想了想说道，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于是赶忙起来把斧头拿了起来，藏在了他们被窝里。就在当天晚上深更半夜的时候，他们就听到他们的门栓慢慢的被卸下来，房间门被打开了，隐隐约中他们感觉到有两个人在他们家里翻箱倒柜找着，找了半天也没有找到斧头。只听见其中一个女的说道，我今天路过他们家的时候听到聂二说那把斧头纯金做的。另外一个男的说道，我估计你听错了，我们家里那么穷，我们从小也没有听过老爷子说那把斧头是金子做的，肯定是你听错了。没有找到斧头，两个人灰溜溜走了。这些话被聂二夫妻两人躺在床上听得清清楚楚，也知道今天到他们家来的人就是他的大哥跟大嫂。夫妻两人通过商量以后觉得还是把斧头卖了换些钱财比较稳妥，不然的话下次被他们大哥大嫂发现偷走了就得不偿失了。于是第二天夫妻两人就把斧头带到金铺店换取了500两银子回家了。聂二夫妻两人通过用这500两黄金用来做生意，由于夫妻两个人忠厚善良而且肯吃苦，没过多久生意就越做越大，成了当地有名的富豪。聂二夫妻有钱后并没有忘记他的大哥大嫂，而是在镇里买了两套宅院，给了他大哥一套，并给了一点钱财给他大哥，让他也开了一个家具店做生意，从此一家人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好了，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再会。